顾总，看是。有驾驶被拘留，请问你有什么想对公众说的吗？规矩是给普通人定的，我可是秦家大小姐，不是吗？秦小姐，秦方好，这位千亿的豪门继承人，没有人比他更懂小镇了。明天这条新闻一定会登顶热搜，我亲自设计的这件衣服又要卖断货了。这身材，这脸蛋，娱乐圈新出道的明星嘛，正好准备开辟一个男装品牌，不知道能不能签他做代言人。真有意思，当街绑架呀！本小姐还没有被绑架过呢。是秦老夫人安排我来接你。奶奶带来的人啊，真无趣。经常派情报好，是。以后他的消息第一时间通知我，一条1万。哎，好，没问题。这应该就是奶奶给我准备的接风礼物吗？你就是奶奶给我准备的接风礼物。奶奶这次总归是送了件像样的礼物，拆包装的乐趣归我了。我想你是误会，从现在起你归我管。奶奶这是搬救兵啊，想留在我身边可没那么简单。我看你长得倒是不赖，你应该早就听说过我浪荡的名头了。今天我就把你吃干抹净。秦小姐，秦小姐，秦小姐，你们伤好吗？秦小姐，介绍一下吧。外面有人，放心吧，外面听不见，而且这样才刺激，不是吗？我都在车上玩过好多次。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秦小姐，秦老夫人还在家等着你。无趣！哎，别走啊！别走啊，秦小姐！哎，秦小姐，秦小姐，让我们早点休息吧，明天我来接你。知道了。秦方好，好久不见。小子，不是叫你带钱来吗？你他妈耍我们玩呢！吵死了！挡本小姐的路了，给我滚！哪来的小娘们儿？给我滚远点，别多管闲事。是不是说了让你们滚？一群社会渣子，滚！本小姐见你们一次打你们一次。他真的好厉害。现场那边已经打点过了，媒体不会乱写，上面也会行个方便。我的身份一定要处理好。秦家与顾家积怨已久，他们如果知道我是顾家人，绝不会允许我接近秦皇后。不过，据我们调查，秦小姐当晚被捕并没有喝酒，而是吃了荔枝。为什么不解释？而且还要装成醉醺醺的样子。她一向很有主见。走吧。秦方好，拘留所都快成你第二个家了，我们秦家的脸都快被你丢光了。奶奶，这么晚了你还不睡啊？熬夜可对身体不好哦。秦方好，你给我跪下！今天就替你爹妈好好教育教育你。唉，奶奶，这都什么年代了，这动不动就让人下跪的毛病得改改。不跟你说了，我得睡美容觉，不然明天上镜不好看。你是说上
狗仔的劲吗？啊！奶奶，您别生姐姐的气了，我特意为您炖了参汤。哟，手挺稳呢，一看就是练过的。端茶递水，下跪磕头，偷人生父。保姆的女儿，果然是不一样。姐姐，这是我对奶奶。谁是你姐姐？我妈只有我一个女儿，秦雪莉。母亲曾是我们家的保姆，偷了爸爸的计生用品，人工受孕怀上了她。这个保姆家的女儿却千方百计想取代秦大小姐啊，那个顾思言的资料查到了，父母双亡，单身，而且特别洁身自好，从来没有谈过恋爱哦。净查些没用的。大小姐，你别生气，我有办法把他赶出去。等明天我们细说。洁身自好，有点意思。思言哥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来找秦大小姐。来找姐姐？你跟姐姐在谈恋爱吗？我只是受秦老夫人所托，帮秦大小姐成为一名合格的继承人。死老太婆，哪怕秦方好这么声名狼藉，你还是想让秦方好接班？难道我永远都比不过他吗？原来是这样啊，那我带你去找姐姐吧。思言哥，我姐姐没什么事业心的，她每天都要睡到大中午，要不你中午再来？谁？哪楼塌了？顾思言，你带着这个野种是来找死的吗？滚出去！现在立刻给我滚出去！恕难从命。现在是早上7点，我们最晚8点必须到达公司。考虑到早高峰路途拥堵，至少要35分钟，所以你还剩下25分钟的时间洗漱整理。7点、8点，公司，这些词简直是对我财富的侮辱。现在你们给我立马出去，不然我让你们后悔来到这个世界上。秦小姐，我说过，你现在归我管理，必须起来。神经！我他妈已经那么有钱了，还要去工作？那有钱还有什么意义？不去，谢不去。也好，既然你明确放弃，那么根据老夫人的意愿，秦雪莉小姐作为公司的备选继承人，即刻起开始接管公司事务。思言哥，这奶奶真的这么说吗？我怕我做的不够好。秦老夫人说过，规矩和勤奋是继承者的必备素质。很显然，某些人不具备。他一个野种，他也配？可别给我们秦家丢脸。顾思言，楼下等我，我马上下去。思言哥，奶奶她真的主意我吗？我想了，效果达到了，感谢你的配合。秦方好，是你夺走了我的一切。秦小姐，这些是上半年的所有重点项目报告，今天请您务必读完，并签署意见。没问题，出去吧，我需要安静。我去，哎，大小姐竟然在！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难道传言是真的？大小姐要收心接班了？有可能。想管我，本小姐有10000种方法，睡到自然醒。秦小姐，你眼睛和眼睛上。
本小姐不就是太困了吗？去给我倒杯咖啡去。好。奇怪，这个时间怎么会有清洁工出现？不知道，但刚刚那个方向只有秦小姐的办公室。我去看看。秦放好人呐，是那个清洁工。顾总，需要我将秦大小姐拦住吗？不用了，我已经看过公司的文件了，它表面上玩世不恭的，实际上把该处理的事情都处理好了。看来是有人在刻意抹黑的。那秦老夫人那边，我去处理吧，只要她不要再出现负面新闻就好。赶紧说，出了什么主意？你说你奶奶为什么选她来管教你？别给我打哑谜，赶紧说。顾先生，你女朋友正在私人会所狂欢呢，估计明天都要上八卦新闻了。我调查了一下她，虽然资料不是很清楚，但是有一点可以确定的是，她能力非常出众，而且名声好，还正派。正派？你干什么？大小姐，你脸怎么红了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说，有个办法可以让她把名声搞臭，这样你奶奶肯定不会顾她了。那我们该怎么做呢？他什么时候来的？听到了多少？顾思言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不会在我身上装了定位器的吧？跟我回去。哎，想带她走，得问过我同不同意啊？不，哦，旷野，你别怂了你！省能，他可是全国跆拳道3连冠，揍我跟小鸡仔一样。你虽然很厉害，但也不能不讲道理，对吧？只要你把那酒喝了，你就可以把他带走。这下可以跟我走。顾先生喝多了，把他送回房间休息。我还以为多能喝呢，还装傻了，原来是个小趴菜。那你可搞错了，这杯酒里啊有东西。你下毒了，这可是违法的。不是啊，是那种药，就是那种药。我已经安排了3个专业的选手去他房间，门我虚掩着，记者都安排偷拍了。到时候明天他夜遇3女的消息就会传到你奶奶的耳中。他在哪？你奶奶要知道他玩的那么花，还会继续用他吗？哎，不用谢我，像我这么聪明。我问你，他现在在哪儿？楼下808。好棒啊！都给我滚出去！伤风败俗，有碍观瞻，盖着肚脐眼吧，不然一会儿要拉肚子。好热。好热。顾思言，你冷静一点。完蛋，今天不会折在这里吧？出去，关门。
小姐，已经按照您的要求安顿好了。这个顾思燕太刚了吧？她为了保持清醒，用碎玻璃片在自己左臂划了3道口子，伤口不浅，失血有点多。果然很正派，哪怕这种情况也依旧会克制自己。我把她安排到顶楼的 VIP 病房。知道了。大不了以后都补偿他一些了。方好，你说什么补偿啊？没事，奶奶。今天回来的倒是早，看来啊，顾思言这小子还真有点手段。正好，奶奶跟你商量个事儿。这顾氏集团最近研发出一款顶级面料，技术含量极高，恐怕对咱们的新品带来毁灭性的打击。就凭顾氏，这些年顾氏打压咱们多少次了，怎么一次也没倒下呀？不能掉以轻心呐。想当年，你爷爷和顾氏集团的创始人顾沧海一起打拼创业，当时我甚至跟那个眼高于顶的顾老太太，给你和他的孙子定下娃娃亲。可后来呢，这顾沧海为了一己私利，分裂集团，偷走核心技术，还把咱们一半的客户都带走了。当时差点让我们秦氏破产了。顾氏还有孙辈？原本是有的，可那孩子呀命薄，在定完娃娃亲不久就走丢了，至今生死不明。要我说呀，这就是顾氏背信弃义的报应。好了，奶奶，别再念叨这些老黄历了。明天我去顾氏旗下的品牌店里探探虚实。好。这些衣服用的是云翼面料吗？是的，这款面料是我们的小顾总研发的。小顾总？啊，对，小顾总之前流落在外，刚被找回来。我这娃娃妻未婚夫还有点本事，不过说不定是在哪偷的技术。反正他们顾家的优良传统就是偷。那边好像是小顾总来视察了。这背影，我倒要去看看这位小顾总是何方神圣。顾总，3点钟方向，秦小姐。不好意思啊。这背影好熟悉啊！哎，他不应该在医院吗？我去医院看看不就知道了。不要，哎，开，走走走。你一直在医院里？怎么喘得这么厉害啊？
我太虚弱了，我能晚2天再去上班吗？我可不是催你去上班的，我们秦氏可比顾氏有人情味多了，病假还是带薪的呢。哦，那秦小姐是来关心我的？你可别往自己脸上贴金了，我就是来看你死了没。回答我，你真的一直在医院吗？我怎么感觉哪里不太对劲呢？那不然呢？我刚在商场里面看到一个背影很像你的人，不过应该不是你。顾家的大少爷怎么可能屈尊来受奶奶的委托？你说顾氏集团？我跟你说，顾氏的人没有一个是好东西。你这未免也有点太武断了吧？你这总不能一棒子打翻一船人啊！这毕竟顾家人那么多，基因遗传你知道吧？老鼠的儿子会打洞，顾家的种从根里就是坏的。我奉劝你啊，以后见到姓顾的，有多远躲多远。看来以后一定要掩藏好自己的身份。顾先生，这可是大小姐安排的，补充营养。这是大小姐安排的，补充营养。明明是你自己准备的，说我干嘛呀？我可没那么好心。对，是我安排的。瞧我这破嘴，净说大实话。你还要赔偿道歉？是，顾先生，请您接受我的道歉。这件事情完全是我自主安排的，和大小姐没有一点关系。这还差不多。走吧。不行，我怎么能放任你和这种不三不四的人在这儿？我不放心。我现在说话都不好使了是吗？我就在外面，有事叫我。啰嗦。顾先生，这件事情确实不太好意思啊。那秦小姐打算怎么补偿我呀？你可别仗着我对你愧疚，就提出什么无理的要求。这样吧，我先给你1000万补偿你。我可不要那种补偿。你这样看着我干嘛？你可不要喜欢我啊！虽然我平易近人，天生丽质，但是山鸡哪能配凤凰的？秦大小姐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答应我一件事吧。只要不违法犯罪，我都可以考虑考虑。如果有一天你知道我骗了你，原谅我一次。我怎么感觉你这小子憋着坏呢？我是说，如果。行吧，好吧，我这个人可是很大度的。雪莉，这边有新情况。你是说，顾思言一说带你去公司，方好立刻就起来了？是的，所以我觉得可以让我进公司鞭策姐姐。您知道的，她一向喜欢和我争。可是让你去做方好的磨刀石，对你是不是太不公平了？你若心生嫉恨，怎么会呢，奶奶？进公司对我来说也是一个学习的机会。况且姐姐日后也需要有人扶持，我们是血脉至亲，自然比外人要牢靠呀。你说的有理。
秦方好，你在外面能不能注意点形象？你别忘了，你可是代表着秦氏。奶奶，我现在都很注意了，我都去私人会所了，我也不知道怎么的，他们总跟踪我，老拍我。姐姐，狗仔就是干这个的，那自然是无孔不入。不过吧，苍蝇不叮无缝的蛋。哎，你闭嘴吧你！苍蝇哪不落呀？苍蝇还飞在桌子上，你还说是桌子的问题呢？我神经！不是，你怎么就看不惯你妹妹啊？我要是100年之后，雪莉可就是你最亲的人。你们姐妹之间是要互相扶持的。奶奶，你是不是老糊涂了？我妈就我一个女儿，我哪来的妹妹？好好好，我不跟你争。我要告诉你一件事儿啊，我决定让雪莉去公司学习。什么？什么？奶奶，她是秦家的污点啊，你怎么能让她去公司呢？我看呐，咱们秦家最大的污点就是你。雪莉去公司的事儿就这么决定了。我告诉你，你再屡教不改，我可是不介意让雪莉接班。你不会以为进了公司就能取代我吧？姐姐，我进公司不是为了取代谁，我是为了帮奶奶分忧。毕竟秦氏的名声总是需要有人来挽回的。挽回？就凭你？一个私生女。你别忘了，现在我才是公司的执行董事。既然你这么想进公司，那就从端茶倒水做起吧。秦风好，我穷怕，苦日子也过够，我想到你的位置，看你。谁允许你进我办公室的？是奶奶安排我做你的助理的。行啊，去，给我手磨一杯咖啡，不加糖不加奶，温度要85度，磨不好就重磨，直到我满意为止。怪不得大家都讨厌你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怪不得大家都讨厌你。也许你本来就是天煞孤星，你父母说不定就是被你克死。思言哥怎么不阻止他？肯定是思言哥没有反应过来，那就借此机会让他在思言哥面前坐实恶女的传闻。思言哥，你怎么来了？别哭了，他绝不会无缘无故打你。你是不是做了什么让他生气的事？从爸妈死后，从来没有人不问缘由，站在我这边。的确不是姐姐的问题，是我惹她生气了，我该打。思言哥，你千万不要因此去对姐姐有所偏见。又是这种。我对秦小姐没有任何偏见。既然你说了是你的问题，那就别再哭了。你这样出去让别人看见，岂不觉得秦大小姐在欺负你？思言哥说的对，我不哭了。太爽了，可算找到人治这个小绿茶了。你怎么出院了？不是说了让你多住几天吗？不要担心住院费，到时候我全给你报销了。不，住院？思言哥，你受伤了？哦，是，手臂受了点伤。说话就说话，干嘛动手动脚的？
我就是关心思言哥。顾思言是我的人，用不着你关心。姐姐，你恐怕不知道，我和思言哥哥关系匪浅，我们小时候就认识。哦，只是认识而已。才不是，思言哥，你忘记了吗？我以前经常去你们家玩，你爸妈还说让我长大了给他们做儿媳妇呢。那你记性够好的。我不记得有这回事儿。真的。秦雪莉，你是来工作的还是来叙旧？现在是工作时间，给我滚过去工作去！哎，你不觉得这个秦雪莉有问题吗？我还是第一次听到有人这么说她。平时大家都说我有问题，不过无所谓了，反正我早就声名狼藉了。他表现的对我手臂受伤的事情毫不知情，却精准的抓住了我的右手臂。他是怎么知道的？伤口在这儿。所以他对我的事情了如指掌，说不定他在跟踪我。聪明。那是，也不看看我是谁。顾思言，啊，你是第二个察觉到秦雪莉有问题的，我决定接纳你，以后我们就是同盟了。那是自然，毕竟你都说了，我是你的。baby， 那个下午要开会，你赶紧准备去。好。顾氏新推出的云翼面料已经抢占了60%高端市场份额。我们多个专柜现在日销量惨淡，我建议立即撤掉一些专柜，缩减开支。不行，撤柜对公司的影响不好。不撤柜，难道眼睁睁地看着他的亏损吗？大小姐，你每天只顾着玩乐，大概不知道公司现在有多少人离职了。我赞同姐姐的想法，不能够让别人觉得我们秦氏出了问题。我有个提议，给全体员工加薪5%，这样既能够稳定军心，又能够让别人觉得我们秦氏欣欣向荣。就知道这玩意儿憋着坏了，答应加薪会让本就不乐观的现金流雪上加霜，拒绝又会失去人心，这根本是个两难陷阱。这件事，我考虑2天再给大家回复。旷野，老地方，陪我喝2杯。要出去吗？约了旷野，出去喝2杯。我跟你一起去。随便。旷野，那个经常出现在他身边的人，他的行踪屡次泄露，也许问题就出在他最信任的朋友身上。顾氏就是一群道貌岸然的伪君子，他们用最下作的手段装最高贵的样子，他们挣的钱哪个是干净的？我呸！我宣布，顾氏就是我秦法好的一生之敌，他们抢我市场，挖我客户，你不准跟顾氏合作，听到没有？那是自然，我们都听秦大小姐的。旷野，花旗银行的小公子，跟顾氏的合作可不少。
不过大小姐，这都玩到1点了，我实在喝不下去了。你们玩啊，我就先回去了。瞧你这点出息，快滚！那什么，姓顾的，照顾好秦大小姐。顾思言，嗯，行不行啊你？才喝这么一点儿，继续喝。今天非要把你喝趴下。继续。干杯。I don't mind. I've been in love with a heartbreaker. I know that everything dies later. That's where they tell me I'm falling deep. I've never landed straight on my feet. Drunk on these feelings with no chaser. I could walk on and it won't faze her. She doesn't know that I'm on my knees. Better let her walk all over me. 不行，继续，非要把你喝趴下。Could I stay for a while, yeah. Now my second-hand heart has been found. Could I stay for a while? Oh, yes. 总算是把你喝趴下了吧？思阳哥，思阳哥，方浩，我终于走到你身边了。这一步，我走了5年。为什么轻而易举就能得到一切？连我唯一心动的人都喜欢你。很甜的。秦雪莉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思阳哥，我路过。哼，方浩，我顾思言，你以为他是真的喜欢你吗？他从小就这样，什么都喜欢抢我的。跟你抢？嗯。在你的心里，是不是早就认定我是你的了？少往自己脸上贴金。你不是跟秦雪莉关系更好？你们不是从小关系匪浅吗？我不是要当儿媳妇吗？我对她的记忆，就是小的时候，他妈打完她，然后。
早。早。那个，我昨晚喝多了。所以呢？所以，如果昨天我说了什么不该说的，做了什么不该做的，都不算数。比如呢？比如昨天晚上的事情，我都不记得。思妍哥，姐姐，思妍哥，你昨晚喝了酒，早上还是喝点粥养养胃吧。不用了，我吃过了。思妍哥，这还是你妈妈教给我的配方，山药粥肯定和阿姨做的味道一样。谢谢，有心了。都聊3分钟了，看来很有共同话题嘛。说话就说话，往前靠什么靠啊？思妍哥，有些话我不知道当讲不当讲。不当讲就不要说。是和姐姐有关的事儿。什么事？思妍哥，我是不想你被蒙在鼓里。姐姐她根本不是表面上看起来的那样，她私下里男人不断的。你对她来说，也许就只是新鲜的挑战而已。我知道你不信，但我有证据。喏，这是姐姐的旧照，都是她在夜店里的。哎，拿手机干嘛呀？要加联系方式啊？我看这些照片都像是 P 的，为了防止这些照片传出去，损害秦大小姐的名声，我帮你都删了。这怎么？你也不希望你姐姐被人诋毁？那当然。这你都不信，那我只有坐实他放浪形骸的传闻了。为什么看到顾思妍跟秦雪莉亲近，我就这么不舒服呢？昨晚刚亲完我，今天又跟秦雪莉拉拉扯扯，渣男！你要去哪儿啊？本小姐的行踪还需要向你汇报，我奶奶都管不住我。哎，你才刚来公司，你奶奶希望你能成为合格的继承人。我现在还不合格吗？什么样才算是合格的继承人？善于伪装，得体，内敛啊！少拿你那些大道理来压我，看不惯，忍着。怎么了，大小姐？怎么感觉你不太开心啊？谁让你生气了？还不是因为顾思妍。我发现你最近很容易被顾思妍牵动情绪，怎么？你不会喜欢她吧？怎么可能？就算全天下的男人都死光了，我也不会喜欢她。切！唉，那可太可惜了。男人最了解男人，那顾思妍好像对你还挺感兴趣的。真的吗？你怎么能不相信我的判断呢？这样，你找个男人，故意在他面前跟他暧昧，看他吃不吃醋。旷野，你脑子里面除了这些下三滥的手段，还有没有点新鲜的？上次你给他下药的事情，我还没找你算账呢，净说些上不得台面的主意。
不跟你聊了，我去。等本小姐喝完这杯酒，要去找点真正的乐子。这酒劲还挺大。这位小姐喝多了，我扶她去休息室。思言哥，思言哥，不好了！我刚刚看到方豪姐她跟一个男人搂搂抱抱进了酒店，这要是被狗仔拍到，那影响多不好啊！不可能，眼见为实，你自己去看看不就知道了。方豪并不是浪荡，难道是留不下？带我过去。秦大小姐，对不住了，我也是拿钱办事，您别怪我，我就脱下您衣服，我保证不看。天哪，这大白天的，没想到姐姐玩的这么激烈。门没关，就好像是专门等着谁来观看一样。哪怕真的发生了什么，也一定要保全方豪的名声。这件事不能让其他人知道。听说，凶手在事发后都会重返案发现场，是你做的吗？当然不是我。这怎么可能？雪莉，让我来解答你的疑惑吧。其实从一开始，我就看到他下药了。你怎么能不相信我的判断呢？这样，你找一个人，故意在他面前跟他暧昧，你看他吃不吃醋？旷野，你脑子里怎么尽是些下三滥的想法？但我将计就计，让他把我带了过来。秦大小姐，对不住了，我也是拿钱办事，您别怪我，我就脱下您衣服，我保证不看。做个样子，你爸妈生你养你，就是让你用这双手做这种下三滥的事情吗？为了点钱，你连做人的尊严都不要了。秦大小姐，我错了。这一巴掌打你枉费学校对你的12年义务教育，这一巴掌打你做人没底线。你说一个女人怎么能对女人这么狠心呢？不是我姐姐，我是接到小道消息，为了维护公司的名声我才赶过来的。那你呢？你现在还站在他那边是吗？是他叫我来的，我一开始就没有相信，但他说的很肯定。想起上次的事情，我担心你也被下了药，就赶紧过来。都不承认，还好我有证人。说，是谁指使你过来的？说，是谁指使你过来的？是我自己见色起意。你明明说了你也是拿钱办事，还想被打是不是？哎呦，秦大小姐，你快打死我吧！你们这真是神仙打架，小鬼遭殃啊！那你就去牢里好好待着吧。都不承认，那就是旷野了。毕竟我被带走的时候，他什么都没说。那我们去找他。怎么回事啊？还好不是你主使的，不然我真的会很失望。发生什么事了？确实发生了一些不好的事，我还以为是你主使的呢。看来是我多想了。我们可是最好的哥们儿，你怎么会害我呢？而且我们还无冤无仇的，对吧？我怎么会害你呢，大小姐？我可是一向为你马首是瞻，怎敢呢？谅你也没这个胆。既然
现在这件事情没有头绪，那就以后再查吧。我们先回家，顾思言，你送我。好。这件事情就这么完了？不然呢？秦方好一向很蠢。雪莉，如果你想要钱，跟我在一起，我可以满足你。你为什么要和秦方好争呢？我要的不仅仅是钱，我还要为我妈妈报仇。况且，男人是最扛不住的。你真觉得这件事情跟他们没有关系啊？怎么可能？秦雪莉最有可能了，旷野也有可能跟他们是一伙的。但我现在只能装傻啊，不然他们怎么露出来狐狸尾巴？不过还有一种可能，跟旷野和秦雪莉都没有关系，而是什么？而是喜欢你。油盐不进，稍微靠近一点，就像一只张牙舞爪的猫。哎，这个秦小姐她就是个纸老虎，对付她这样的女人，你总不能端着呀。什么意思啊？我们得采用一点特殊的手段，比如色诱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？哎，顾总，我是认真的。您看看，您这身材，您这气质，这就是最大的武器。西装那是穿给别人看的，你得让他看到你的另外一面。比如啊，平时你就不经意的露出你的腹肌和胸肌，或者是你可以换一套穿搭，就是那种领口比较大，若隐若现，要让他知道像你这样的男人有料啊，而且还不随便给别人看。行了吧，我还没到那种地步。哎，顾总，我是认真的呀，实践是检验真理唯一方式，试试。上次大家的加薪要求，我考虑了很久。过去我从来没有亏欠过大家，现在公司遇到困难，我只希望大家可以和秦氏携手共进。只要我们渡过难关，我保证一定会给大家加薪。至于那些想要离职的人，想走就走吧，
我只需要对秦氏忠诚的人。大家迫于您的长期威压，不敢说话。今天我就替大家问一句，你这不就是在画饼吗？是啊，大小姐，你说要渡过难关，你总得给我们一个明确的盼头和具体的方案吧。方案我有，顾氏集团的面料主要用于女装，而并不适用于男装，所以我决定启动全新的高端男装品牌秦风。顾氏在男装领域根基尚浅，我们要集中资源，开辟第二战线，直击其软肋。什么？大小姐，你不愿意给我们加薪，却要拿出资金去开辟一个新的男装品牌？秦氏这么多年的根基都在女装，贸然进入的风险太大了，万一资金打了水漂，公司不就完了吗？秦风不是心血来潮，是我经过周密的调研决定的，这件事必须做。各位必须全力配合。散会。太不像话了，独断专行，他这是要把秦氏往火坑里推啊！哎呀，大家先别动气，姐姐她就是太想做出成绩了，只是这个秦风计划确实十分冒险。奶奶把公司交给她，是希望她稳中求进，不是让她带着秦氏几十年的根基去豪赌啊！是啊，雪梨小姐说的很对啊。要是老夫人知道她这么乱来，肯定不会同意的。可是姐姐现在听不进去劝，也许只有奶奶的话才能让她考虑一下。我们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她把公司给毁了。走，我们去见老夫人。对，我们集体去跟老夫人陈情，必须阻止这个荒唐的计划。是，走。听说今天的会议你犯了众怒，他们都去找钱老夫人告状了。让他们去。奶奶既然把公司交给我，就不会干涉我的决策。你画什么呢？这么认真？哇，这肌肉走向，这身材，你要是喜欢的话，我可以天天抖。这简直是上帝创造的艺术品啊！顾四爷，你太厉害了，你能不能去沙发上躺一会儿？就躺在那，做一会儿我的人体模特吧。啊？我的秦风系列就需要你这样的完美身材来作为灵感。其实我从见你的第一眼开始，脑子里就有了秦风的雏形。他应该是内敛的，充满力量的。
只有用手亲自触，才能感受到肌肉的纹理和力量的真实走向。这样不好吧？都是为了艺术，不必拘泥。我对你很大方。顾思言，你How can I be sure you won't walk away? Why do you love deception? Let me live this way. How can I be sure the safety of your heart? 还得是真人模特才有灵感啊！给姐姐挪一下办公室。你们干嘛？谁让你们来的？姐姐，由于你今天在会议上犯了众怒，各位股东一致请求，和奶奶的授意之下，我现在成了董事会主席。哦，对了，奶奶还分给了我5%的股份。现在的秦氏门槛真的是低，随便什么阿猫阿狗都能来当主席了。姐姐你放心，我和你同样毕业于常春藤商学院，你学过的我也学过，而且我有自信我能够做得比你更好。秦大小姐虽然没怎么用过功，但都是全 A 毕业，我想这应该就是天赋。那又怎么样？现在我才是秦氏的董事。给大小姐搬家。大小姐，请。那你就得意吧，看你能得意多久。思言哥，秦风，我也想看你能得意到几时。我让你从豪门千金变得一无所有。秦老夫人这一手制衡之术用的倒是老了，我建议你啊，可以找他好好谈一谈。谈？怎么谈？在他眼里，秦雪莉才是那个听话懂事的好孙女。他如果真这么想，管理公司的就不会是你了。你的能力和才华，秦老夫人其实一直都知道。哦，还有，秦风计划确实可行。据我所知，顾氏已经准备撤掉南庄县，这正是秦氏切入市场的好时机，足以进行差异化改变。你怎么对顾氏的动向这么了解？你也姓顾？你该不会是顾家的亲戚吧？怎么可能啊！这天底下姓顾的人这么多。行吧，我回去之后找我奶奶聊聊。其实如果可能的话，真的可以和顾氏进行某种层面的合作。成功的话，那才是真正的强强联手，足以改变市场格局啊！先别说我愿不愿意了，我奶奶一定不同意。这条路想都别想。方好，你有想法，有锐气，但是咱们秦氏最擅长的是设计，面料这一块是一直我们比不上顾氏的地方。如果做高端男装品牌，没有顶级面料的支撑，一切都是空谈呐。奶奶说的对，没有好的面料，再好的设计也进不了高端市场。这样吧，雪莉、方好，你们自己去想办法，或者是去寻找，或者是研发出能匹配秦风定位的顶级面料，谁先拿出让我和董事会满意的成果，那这秦风的项目就交谁全权负责。如果项目能成功，我就定下继承人的位置，公平公正，各凭本事。行。以前奶奶不让我进公司，现在我终于有机会在你最骄傲的领域打败你。
我要让奶奶知道，你不过只是靠着秦氏的大树好乘凉，没什么真本事。喝杯咖啡吧。成了，顾思言，我们好像做到了，你看到了吗？我们真的做到了。我看到了，我们做到了。今天就是确定面料的日子，我们一起去董事会。好。奶奶，各位董事，这是我历经千辛万苦，专门从意大利找来的顶级新型面料。月光纱，无论是垂坠感、顺滑度，还是亲肤性，都堪称完美。这面料足够支撑我们打造最高端的男装系列。好，好了，感谢。小秦总果然能力出众，这面料，这手感，太棒了。没错，一看就比市面上普通的面料要高出一个档次。用这个，我们的起点就赢了。方好，你的呢？奶奶，各位，这个是我们自主研发的新面料。姐姐，我知道你没有找到，可你也不用随便拿块粗布就来敷衍我们吧。秦雪丽的月光纱虽然柔软华丽，但是它几乎不具备任何功能性，易皱易勾丝，尤其不防水。真没想到。请问哪个精英男士愿意穿着一件一淋雨就透视，坐下起身就有褶皱的衣服出门呢？是啊，什么月光纱？这不就是顾氏旗下云逸的面料？不知秦小姐为何说这是你从意大利找到的？雪莉，顾思言说的是真的吗？顾思言说的是真的吗？顾思言哪懂什么面料啊？市面上相似的面料那么多，他随手一摸就说这是云逸。奶奶，这是我亲自从意大利供货商手里拿来的，我呢，合同、报销单、物流都是有的。顾先生就这么空口污蔑我。云逸面料是顾氏的专利产品，每米布料的经纬交汇处都植入了特别的荧光纤维，只要在紫光灯下，就会展现出带有顾氏羽苗的标记。真的是顾氏的徽标。奶奶，我只是够了！前方项目全权交给方好负责。奶奶，秦雪莉，你真的让我失望。李叔，王爷。不可能！你怎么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就研制出这种面料？这凭你自己是不可能做到的。当然了，不是我一个人，从创意到研发，顾思言都有着不可或缺的作用。走吧，请你去吃大餐。为什么从小到大，所有人都在托举你呢？秦方好，你的命未免也太好了。顾思言，
今天谢谢你啊，不仅提供了信息支援，还帮我直接拆穿了秦雪丽。能帮助你是我的荣幸。顾思言，你这么能干，你要不要考虑一下，来我家直接做上门女婿得了，我罩你。你这什么意思啊？你不是父母双亡吗？入赘我们家还委屈你了呀？为什么要我入赘秦家呀？因为我能帮你吗？那倒也不是，就是我觉得你人挺好的，而且长得也还行。有能力、长得还行的人很多，为什么是我？哪有那么多为什么呀？那如果这样的话，我不答应。那如果就不能因为我喜欢你吗？把如果去掉。那就是因为我喜欢你。既然你都答应和我在一起了，那我可得验验货了。秦小姐想怎么验？看看你是不是表里如一了。其实我早就想睡你了。什么时候？在我办公室，我给你画素描的时候，你躺在沙发上，我就在想，会是什么感觉呢？大家都说我和秦方好有些相似，现在我用他的化妆风格穿他的衣服，是不是更像？你真的要这样做吗？没办法，我又输了一次。这是他跑车的备用钥匙，但如果他出现在任何监控里，你的谎言就不攻自破了。他被狗仔追怕了，现在都躲着摄像头。况且他现在正在跟顾思言翻云覆雨呢，等他明早醒了，迎接噩梦吧。早啊。早什么早？我们都在这个房间里待2天了。疼吗？还行。是秦老夫人。顾思言，我对你非常失望。我让你看着方好，他却闯下那么大的祸。闯祸？看来你还是非常不称职。事情闹得沸沸扬扬，你却一无所知。还有，方好现在在哪里？他电话怎么打不通？哦，奶奶，那个您先别急啊，事情我一定会查清楚。方好，我马上就去联系他。为什么不告诉奶奶我们在一起啊？以我的经验，我得先看是大是小。如果是小的话，我就给他回个电话；是大的话，我就先不回家，等他气消了，我再回去呗。怎么可能？秦家魔女冷血撞飞途人，不顾呻吟伤者，猛踩油门遁走。这怎么可能啊！秦方好肇事实录，车头尽毁，疑涉酒驾，竟弃车逃逸。这还真是我的车。还有谁能开到你的车？旷野，我给了他一把备用钥匙，让他给我挪车的。你说这华旗银行的公子哥，怎么就甘心给你当泊车小弟呢？当然是被我的人格魅力折服。
没人接啊。可是根据屏幕看，明显是个女生啊。但这就是我呀！你看卷发，还有这件衣服是定制款，全球只有3件，华国只有我一个人穿。难道是平行时空的我跑出来干一票大的？这学艺术的，你这天天天马行空的，我看啊，就是有人模仿你。走吧，我们得去查清楚。听文明说，你验货的结果满意吗？少废话，快走！你在这里等我，我去开车了。秦小姐，秦小姐，你们谁啊？需要我给你们签名吗？秦小姐，请你回应一下昨晚的肇事逃逸事件。回应？你谁啊？我又没有撞人，警察都没说呢，轮得到你给我定罪？就他开豪车撞人就跑，冷血。低头，跟我走。每次闯祸你都会躲起来，这次倒是有担当了，还敢回来。奶奶，这件事情真的不是我做的。秦老夫人，这件事情我可以作证，确实不是方好做的。哼，真可笑！我让你看住方好，你不但没做到，现在你竟然还包庇他。奶奶，是这样的，一开始我不知道是什么事，所以没让他说我们在一起。但是我有证据啊，虽然有点不好意思，但也只能这样。秦方好，我怎么有你这么不知廉耻的孙女儿啊？你让我100年之后怎么有脸去见你死去的爸妈呀？奶奶，他们既然是这种关系，那顾总帮他做伪证也不是不可能的。秦雪莉，注意你的言辞。我不会再纵容你。你去瑞士，永远别再回来。奶奶，这是我的家，我哪也不去。奶奶，这件事情你一定相信我，真的不是方好。3天，给我3天时间，我查明真相。好，我就给你3天。但是为了公司的大局着想，秦风男装系列项就先交给雪莉负责。凭什么？秦风是我的心血，从概念到设计，再到现在的样衣打扮，每一步都是我做的，凭什么交给他？姐姐，奶奶也是为了保护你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好好接手，绝对不会让你的心血白费的。好了，这件事儿就这么定了。我一会儿就去找旷野，一定找出证据，查明真相，还你清白。那你快点。从机场抓出来这小子，准备出国。你们是谁？你们帮我过来是为了要钱是吗？为什么要陷害秦方好？我和秦方好是好朋友，我怎么会陷害他？还不说实话！我今天倒是要看看，你是嘴硬还是骨头硬。我说的就是实话。那我换一个方式，秦方好的车钥匙，你给谁了？你们是秦方好派来的吧？麻烦你和秦方好说，钥匙是我不小心弄丢的，把他推到了风口浪尖，我没脸见他。哦，这么说，你默认他是无辜的，是有人偷了他的备用钥匙，故意陷害。对于伤害秦方好的人，我向来不会心软，所以我劝你说实话。真没想到，像秦方好那样的人，还有人会维护他。他是什么样的人，你心里最清楚。之前不也是你故意抹黑他吗？据我所知，
你们无冤无仇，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什么都没做。我这人可没什么耐心，说，到底是谁偷了他的车？还有，你抹黑秦方豪，也是因为那个人吗？照片你不都看了吗？开车的人就是秦方豪。这么维护，那个人对你很重要吧？放心，我一定会把他揪出来。你来之前，我已经逼问过好几遍，这小子软硬不吃。我也问不出来什么，把他带走吧。是。那秦大小姐的事情怎么处理？虽然方好得罪了不少人，但能穿着他的衣服，开着他的车，并且有动机做这一切，除了秦雪莉，我还真想不出第二。可是我们没有证据，那个监控里拍到的，任谁看了都会以为是秦大小姐。再说了，她之前还因为酒驾被拘留过。他之前故意不澄清，是因为他知道，只要出现在拘留所面前，所有人，包括媒体，都会因八卦而聚集，帮他免费宣传。相比于广告，人们肯定更喜欢豪门千金的话题。哦，原来如此，怪不得之前每次在拘留所门口看见他，都像在走红毯似的。这个秦大小姐还真不是个草包，但是这件事大众并不知道，结合之前种种因素，大家都会以为是秦大小姐开的车。放心吧，我自有办法。不是我，不是我，不是我。我做噩梦了，我在网上看到这个人的照片，太惨了，他浑身都是血。网上说他们家很穷。方好，那不是你的错。我知道不是我撞的，但是大家网上都在这么说，而且是我的车。一个无辜的人为我而受罪，我心里实在是过意不去。你能陪我去看看他吗？好，我带你去。真惨啊！大家可以看到，秦雪莉小姐正在深切地慰问车祸受伤的王老先生。与肇事后神隐的姐姐秦方好相比，雪莉小姐展现出的担当和善良令人动容。王伯伯，你放心，所有的医疗费用、后续的康复，我们秦氏都会负责到底。善良的女孩啊！我姐姐她就是一时糊涂，受了惊吓。我这个做妹妹的替她向您道歉，希望您能给她一个改过的机会。真是人美心善。他是什么意思啊？啊？他不就是在告诉别人，肇事者就是我吗？没事，他现在多慧眼，到时候被打脸就会有多疼。另外，我了解到王伯伯是位孤寡老人，这让我非常痛心。在此，我以个人的名义向本市关爱孤寡老人的福利机构捐赠200万，希望能够帮到更多像王伯伯一样需要关爱的长辈。一边是肇事逃逸的恶魔，一边是勇于担当、心怀大爱的天使，怎么同样是秦家的女儿，差距怎么就这么大呢？就是啊，姐姐，你怎么来了？秦方好，秦大小姐，他还敢来？是秦方好吧？他是良心发现了。秦方好小姐，请问您是来看望伤者的吗？为什么之前一直不露面？是秦方好吗？他是良心发现了吗？秦方好小姐，请问您是来看望伤者的吗？为什么之前一直不露面？对于你亲妹妹替你善后的行为，你有什么想说的？是否会愧疚呢？请问你昨晚为什么开车撞人后逃逸？是因为喝了酒吗？大家不要再拍我姐姐了。姐姐现在心理压力很大，她不是故意的。姐姐，妈的！
最烦装逼的人。大家都看到了，赵世芳情况好，终于现身医院，但依旧死性不改，毫无悔意，甚至粗暴地推搡他的亲妹妹。看看，这就是有钱人的嘴脸，犯了法不用蹲监狱，还有保镖护着出来招摇过市，枉法呢。这老人家多可怜啊，无儿无女，就搁里面躺着呢，道歉就能了事吗？天理何在？我们穷就活该被车撞吗？必须严惩，不然怎么服众？难道真像网上说的，法律只管我们平民老百姓，管不了他们这些特权阶层？事情的真相究竟如何，自有法律来裁定。在真相大白之前，所有的恶意揣测、人身攻击，我都将保留追究法律责任的权利。我们走。奶奶，您看，这是咱们公司这个季度的财务报表，收益和绩效都有了大幅度的增长。非常不错。哎，这关键时刻呀，总算是有个能稳住大局的人了。奶奶，我有件正事想和您说。哼，你能有什么正事儿？我打算和思妍结婚了。我最近心情不好，想和她去度蜜月，放松一下心情。你这是收心了？结婚之后，我会和她好好过的。奶奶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好好对方好的，一定会让她幸福。结婚也好，成家了，你就成熟了。幸福？他情况好，凭什么幸福？奶奶，最近能让思妍住在秦家吗？住客房。我最近心情不好，想让她陪着我。随你吧。思妍哥，我知道你选择姐姐，无非是因为她是名正言顺的秦家大小姐。可是你看她现在身败名裂，说不定还要坐牢，她还能带给你什么呢？你也看到了，奶奶现在越来越看重我，秦家的实权迟早会落在我手里。思妍哥，聪明如你，应该知道谁才是你更好的选择。我能够带给你的，远比一个即将入狱的肇事逃逸犯多得多。听起来是挺诱人的。所以你愿意跟我在一起了？倒是可以考虑，不过这是在秦家，还是不要这么亲密的好。被你奶奶看见了，你的继承权恐怕就没了吧。秦雪莉，你来这干什么？思妍哥是客人，我来看看他缺什么东西。哦，是这样。不过我什么都不缺，有劳你费心了。那我就先不打扰你们了。秦风，你妈妈抢走了爸爸，现在我就要抢走你的爱人。真巧，没想到在这里遇到你们。啊，是挺巧的。不介意的话，一块坐。据我所知，顾先生与秦小姐关系好，而秦大小姐呢，与雪莉向来不对付。你和雪莉单独见面，就不怕秦大小姐生气？我和秦大小姐只是合作关系，而雪莉才是我的女朋友。哦，正好，既然你来了，那就一起
和我见证吧。什么见证？雪莉，可能场合不够完美，我不想再等了，嫁给我吧。嫁给我吧。这也太突然了吧！怎么？不愿意？我愿意，思阳哥，我愿意。不好意思，我去下洗手间。哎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去挪下车。嗯。女人总是不懂得珍惜，对吧？你什么意思？我只是有感而发。我最近有个朋友，为了他女朋友啊，付出了一切，可那个女人却从未爱过他，只是利用他，把他当工具，到最后还要嫁给别人。你说他这样值吗？我不知道。有些女人就不能让她站得太高。有句话不是说得好吗？上岸第一剑。思阳哥，这是我自己的房子，没人知道，很安全的。如此良宵，怎么能没有酒助兴呢？嗯。为我们即将得到的一切和你的未来，干杯！为了我们，思阳哥，别再拖了，提前明晚12点前准备好10万现金。你好，我是秦小姐的助理，钱已经准备好，但秦小姐现在不方便出门，由我代为送达，地址发给你。钱呢？钱是没有，绑架勒索，证据确凿，倒是够你吃几年牢饭的。哦对，这也是雪莉小姐的意思。妈的，秦雪莉这个贱人，想过河拆桥！妈的，当初要不是她让我在那辆夫妻的车里做手脚，她能进入秦家。她不让我活了，我带她一起死。都过去这么多年了，死无对证。再说了，就凭你一个欠下赌债的修车工，空口白牙，你觉得法官是会信，还是会信秦家的小姐？谁说我没证据的？那女的当时年轻，
还以为他打个电话吩咐好就没事了。妈的，老子留了一手，把他跟他的电话记录，老子用录音笔录下了，就藏在我那个工具箱的夹层里，我看他怎么狡辩。那还真是谢谢你。不过，你也别想跑。你我的提议是，让秦雪莉小姐担任公司新的董事长。你笑什么？话说，我秦方好执掌公司这么多年，效益翻了多少？你们自己心里没点数？现在开始卸磨杀驴了。秦方好小姐，您担任董事长期间，公司业绩虽有增长，但近期负面新闻缠身，也严重影响集团声誉和股价。还好有秦雪莉小姐出面公关，才稳住了局面。雪莉小姐不仅将秦风项目做得风生水起，更是自掏腰包，将个人分红作为特别奖励分发给大家，提振士气。能力与魄力，大家有目共睹。我也提议罢免秦方好小姐的董事长职务，并由秦雪莉小姐担任。既然大家的意见趋于统一，那就让秦雪莉接任董事长一职。另外呢，我也选好了继承人的人选。现在，我宣布，秦氏集团下一任的继承人是……等等，下一任的继承人是……等等。旷野，你来干什么？这是我们秦氏的股东大会，不是随便什么人都能来的。老夫人，各位股东们，1个月之前的撞车逃逸事件，并非秦大小姐，而是秦雪莉，是她穿着秦方好的衣服来混淆视听的。旷野，你胡说八道！你对我求爱不成，被我拒绝，所以你就恶意诽谤。雪莉，原谅我，如果我不来，以后娶不到你了。诸位，旷野说的只是冰山一角，秦雪莉犯下的罪行远不止于此。思阳哥，这是什么？秦雪莉，我们完蛋了，人家那对夫妻死了。慌什么？车都爆炸了，证据都没有。这里是20万，你把这件事情烂在肚子。原来是他呀！没错，你怎么这么把他锤死了？当年我怜惜你，让你进了秦家，可没想到啊，我是引狼入室，害死了儿子和儿媳呀！秦雪莉，真的是你！这么多年我一直在怀疑你，就因为我爸妈没让你进秦家，你就要这样害死他们？凭什么？我没有爸妈，你也别想有。你妈妈当年抢走爸爸，你和你妈都该死。你现在拥有的一切本来应该是我的。你在胡说什么？我爸妈才是青梅竹马的恋人，你妈妈只是我们家的保姆，通过下三滥的手段偷走了爸爸的私人用品，人工受孕才得到了你。你所有的恨都建立在一个谎言之上。不，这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秦雪莉小姐，旷野先生，你们涉嫌共同策划并实施交通事故、肇事逃逸、伪造证据，以及参与多年前的一桩谋杀案，请跟我们回去协助调查。
不该是这样子，不应该是这样。顾思言，别得意太早。我想起来了，那天那个声音是你啊！那个人是你顾家的高管江助理。顾家和秦家可是世仇。所以，你真的是顾家的人？顾家，好一个顾家！顾思言，当年你爷爷顾沧海和我的丈夫秦振山，他们可是歃血为盟的结拜兄弟。他们两个白手起家，一起创立了秦氏。可后来呢？在我们秦家最需要支持的时候，带着核心技术从秦家脱离出去，建立了顾氏。他还撬走了我顾家将近一半的技术骨干和核心客户。沧海，他这一走，几乎抽干了我秦家的脊梁，导致资金链断裂，订单大面积违约，秦氏差点就破产崩盘了。我的丈夫秦振山一病不起，没有多久就这个仇，我这辈子都不能忘。现在你顾沧海的孙子，你处心积虑地接近我的孙女儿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是想将我秦家仅剩的基业也一并吞掉，是不是啊？不，顾思言，你告诉我，你一开始就是带着目的接近我的吗？不，你为我做的这些，也是你们顾家的吞并计划的一部分吗？不是这样的，方浩，我对你的感情都是真心的，至于你是谁的女儿无关，与那些陈年旧怨更无关。你不能因为一件我没有参与过的事情，就否认我们的感情吧？就算你现在说的有那么好听，我也不会再相信你，因为你一直在骗我。方浩，你答应过我，如果有一天我骗了你，会原谅我一次。是，我秦方好说话算话，我原谅你，但我不会再接受你。我们到此为止。方好，就算方好同意，我也绝对不会答应。请你立即离开秦氏，从今往后，你不许接近我孙女半步。奶奶，我理解您的情绪，我也接受方好的选择，但我是真的爱他。为了表达我的诚意，我顾思言自愿入赘秦家。从今以后，我们的孩子都姓秦，接受秦家的香火与家业。除此之外，我将我个人在顾氏15%的股份作为聘礼，全部无条件赠与方好。这不仅是我的诚意，也是把顾氏一部分的未来赠与秦家。你倒是和你的爷爷一个样子，总是说的比唱的好听。立刻，马上给我走！我会证明给您看的。我会证明给您看的。顾总，情况不妙，秦雪丽的丑闻和肇事案正在持续发酵，已经影响到了秦氏集团的整体声誉。今天一开盘，秦氏的股票就一度暴跌，
已经触及跌停板，而且我们监测到，有至少3家背景复杂的资本正在联手，趁机低价吸取秦氏股票的资金，狙击意图非常明显。立刻动用我们所有的可能资金入场，一定要护住秦氏的盘面，绝不能让那些秃鹫有机可乘。还有，之前我们掌握的那些资本背后见不得光的交易证据，找个合适的渠道，帮司法部门想起来。顾总，这需要我们动用很大的底牌啊！万一老爷子那边……照我说的做。方好啊，这李家跟咱们也算是世交。李公子呢，刚从国外回来，一表人才。为什么娶秦家那个女人？她名声狼藉，不知道有过多少男人，我才不要。秦家也就这独生女了，你委屈点，跟她联姻，等把她那个老太太熬走了，整个秦氏不就是我们的了吗？我懂了，不就是吃绝户吗？那行，先娶回家，再慢慢调教。也不照照镜子，看看自己什么货色！一个靠祖荫混吃等死的废物，一个满脑子龌龊算计的老糊涂，也敢打我秦家的主意！秦方好，我好歹也是你的长辈，你怎么这么没教养？教养是留给人的，对于你们这种背后嚼舌根、算计别人家产的东西，你们配吗？你疯了！你们给我听好了，就算我秦方浩这辈子嫁不出去，就算秦家真的倒，也轮不到你们这种货色来指点。再让我听到一句你们嘴里不干净，就不是今天这个下场。奶奶，我们走。奶奶，你不会生我的气吧？我知道你一直想让我做个名媛。方好啊，你做的非常棒。是奶奶糊涂了，我的方好不是坏孩子，以前也肯定是那些黑心媒体断章取义。秦家出了大丑闻，以后的路必然艰难呐。我顾思言自愿入赘秦家，从今以后，我们的孩子都姓秦，接受秦家香火与家业。当时觉得是花言巧语，现在对比之下，却觉得这句话如此的真诚。顾思言愿意入赘，而那些所谓的世交，却在盘算着如何吞并秦家的家业。老夫人，这次暗中护盘的，并且使用关键证据逼退那些狙击者的，是顾家的基金。老夫人，小姐，顾沧海老先生和顾思言先生来访，说想要当面拜会你。请他们进来吧。嫂子，好久不见，我是来道歉的。当年的事，都怪我被利益冲昏了头。秦大哥死后，我每天都活在愧疚之中。我对不起秦大哥的信任，更对不起我们当年的兄弟情分。这份愧疚压了我几十年。得知思言和方好的事后，我才厚着脸皮上门。这声对不起，我欠得太久了。这声对不起，我欠得太久了。思言说他自愿入赘秦家，说实话，我心里也有点舍不得，但我们顾家欠秦家的，
也欠2个孩子的一个圆满，所以，我决定支持他。除了思妍承诺的15%顾氏股份作为聘礼，我老头子将从自己名下拿出15%的股份，赠与孙媳妇方好，作为我们顾家的迟来的赔罪和祝福。这30%的顾氏股份，几乎等于是放弃了顾氏的控制权。我秦家只剩下方好这么一根独苗了，他又是个不让人放心的。等我100年之后，顾家能护好我的方好，就是对我们的弥补。您这是同意了？来，好啊，奶奶同意了，你们2个要好好的。歪了，妹妹你扶正啊，我够不着嘛，爸爸快来呀！来了，爸爸帮你贴。贴好了没？贴好了，过来咱们拍张全家福。妈妈快来呀！妈妈来了，新年快乐！去，给奶奶拜年去。奶奶，祝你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哎，好孩子，红包你也给奶奶拜个年，祝奶奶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我的宝贝，过年喽，去玩吧，去玩吧。我也要。这个给你。傻孩子。